二号型，呀，就是助人型，助人为快乐之本，嗯，好像我这样啦，是不是？其实二号不只是很会帮助人，而且对人的需求，其他人的需求非常的敏锐。 哦，因为他很在乎别人对他的感觉。对啊，那么他以帮助人，他觉得他应该帮助人是他的价值观。但是同样通过这个行动呢，他希望人家可以认可他的努力。嗯，啊，他是很慷慨的，给予时间啊、精力啦、金钱啦、任何的资源。但是呢，他有时候也会忘记自己的需求。啊，那不是很痛苦？他觉得很开心啊。 因为他可以帮助到，但是如果那个人没有认可他的努力，没有察觉到他的努力，那老师有什么建议呢？所以呢，真的就是建议二号人呢，有时候要把自己的需求摆在第一位，而不要从周边的人得到这个认同感。了解。对，然后有时候呢，也要对自己的感受敏锐一点，跟四号学习。哎，呀，谦虚，我会多分享，对对，多跟四号学习，就是往内看。 多看看自己的情绪、自己的感受啊，然后呢，就是对自己的感受真实一点。基本上呢，要继续他的助人的精神，但是也要看自己的需要，先帮助自己，再帮助别人。了解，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，谢谢老师。嗯。